大家好，我是乐乐妈。把糯米粉倒入开水中，瞬间变美食。您试过这样的做法吗？外酥里糯，咬上一口 Q 弹顺滑，夹杂着芝麻香味，别提有多好吃了，想起来就流口水了。大家一起看看具体的做法吧。准备280克的面粉，先放在一边备用。接下来锅中加入80克白糖，比较喜欢吃甜的就多加一点，反之就少加一点，然后加入200毫升清水，开大火烧开，期间搅拌一下，这样白糖可以很快的融化开。水开之后，我们把糯米粉放进来，同时把火关了，边加边搅拌。把糯米粉拌成这样的棉絮就可以，先放在一边放凉，不烫手之后就可以下手揉面啦。用开水把糯米粉烫一烫，这样可以提升糯米粉的粘度，从而让它能更容易的被揉成面团，而且口感会更润更软糯。揉成这样的光滑面团就可以啦。我们把面团取出来，放在面板上揉搓成长条，同时可以撒些干面粉防粘。再分成大小均匀的面剂，取一个面剂用手攥紧实一点，再揉一揉，揉成一个光滑且非常细腻的小圆球，依次做好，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碗清水，再准备一盘白芝麻。我们把糯米团放入清水中，把糯米团的表面沾上清水，然后再裹上一层白芝麻，用筷子翻滚几圈就裹好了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关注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感谢您的支持。再用手揉一揉，让芝麻粘得更加的牢固一些，这样不容易掉。全部揉好后摆入盘中备用。下面我们开始炸麻团，锅中加入适量的油，凉油把糯米丸子下锅，开小火慢慢炸。刚开始糯米团子还不定型，芝麻也还不稳固，所以建议大家一个个翻面，防止芝麻脱落。等差不多两三分钟过后，糯米丸子就已经全部定型了，这个时候就可以轻轻地搅动芝麻团，防止粘连了。中小火炸至从下往上冒起小泡泡，用铲子按压着翻动，让芝麻团受热均匀。慢慢的，你会发现芝麻团飘起来了。继续不停地按压翻动，一直炸到麻团变大，变得圆溜溜的呈金黄色，就可以控油捞出来了。我们的糯米麻团就做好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呢？外酥里糯，里面又个个空心，还一点都不吸油，营养又好吃，用这样的方法想失败都难，新手也一学就会哦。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把麻团做成任意大小，
做出来的空心不松塌的麻团，金黄酥脆的外皮裹着一层香喷喷的白芝麻，一口咬下去，酥脆软糯，非常的好吃，可以用来做早餐，搭配上一杯豆浆，比吃油条香多了。凉了也会很饱满，口感依然香脆，而且久放不塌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美食视频，记得关注我哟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是乐乐妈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爸爸都很会。叔叔阿姨们给我点个赞哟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嘻嘻。叔叔阿姨们，给我点个赞哟！下次再见，拜拜。